Hello，大家好。那今天呢，非常高兴呢，我们呢可以跟大家在这边做一个分享哦，是主题叫做奢华是一种选择。那这个分享呢，其实我就有邀请了嘉宾上来哈，跟我们来一起聊聊这个主题。那当我把这个文宣发出去的时候，大家都在猜到底那个嘉宾是谁，哈，每个都好像都知道了嘉宾是谁。那这个嘉宾呢，你知道吗？他就是很爱数钱，哈，每天他在数钱，数好了那个钱呢，他就会在那个地板上呢，就是摆满那个钱，然后跟那个钱拍照。所以我们就很好奇嘛，哈，就是想要来了解一下这。他对于这个主题有些什么样的看法？好，让我们来邀请这个嘉宾，让他一下来跟大家自我介绍。哎，上了吗？哦，上上了。哎，啊。不好意思，好紧张，第一次上线，好紧张。哎，大家好，你可以叫我钱先生，我叫钱多多，或者你也可以喜欢，也可以叫我多多钱，也可以。OK，那对于你这个我们的今天的主题，奢华就是一种选择，你有些什么样的想法或者是概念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诶，这个东西呀，让我想想啊，就是赚多赚少的问题耶。哇，我好紧张啊！你可以让我先上个厕所吗？好，那个我们的钱先生呢，感觉很紧张，说要上个厕所。好，没关系，让我们来聊聊我们这个嘉宾好了。那这个嘉宾呢，他其实在我的生命中，还有我的事业生涯，其实有很多的启发。好，那我从我认识他到今天呢，我看着他的改变是一天比一天的更大。哦，所以那个我们的文轩不是说吗？有人说他的钱太多了，没有地方花。那有人呢，就是听到我分享这个朋友的时候，或是这个嘉宾的时候呢，诶，就会觉得哦，他完全没有办法想象怎么可以这样过日子，而且他就给我一个，你知道吗？他就给我一个那个观点哈，就是贫穷限制了他的想象。那我就觉得，哎，不如这样吧，我们可以让他来跟我们分享更多，就是他的这个生活的选择，哦，他的创造，在他身上我一直看到的呢，都是他的那个坚持，那个不退缩，就是不放弃，就是一直很坚持的去朝着他想要的、他渴望的在创造，而且他对他自己想要创造的，就是就会承诺于他所渴望的，你知道吗？那在他身上，我看到这一些给我很大很大的启发，所以我很想就是让他跟我们分享更多。好，那他已经准备好了。我们让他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有没有很惊哎 果然还是我，你们还是猜中了。但是刚才那位钱先生的气势比较大哦，他这整个桌子上都是钱。大家有看到吗？你看我这里什么都没有，哎。OK，所以大家晚上好。所以呢，今天我要做什么呢？其实我是莫名其妙跑来这里的。莫名其妙被我 Q 上来，是不是？对对对。你知道吗？就是在我们现在啊，在马来西亚，其实就是算是行动管制嘛，虽然其实也没有好像很严格的在执行了。那我们从3月多开始吧，
三月多开始，就已经进入这个，因为疫情的关系，就进入这个封城的状态。好，所以那大家都是不可以出门嘛，那应该乖乖在家。可是呢，你就是乖乖待在酒店，而且已经住了很多个月不回家。可以分享一下你干嘛要住酒店吗？这里是我的家。那我朋友就会说，哎，干嘛他有这笔钱的话，干嘛不去买一个家，或者是找个更好的地方，干嘛要住酒店？就是家对你而言，跟可能跟他的定义是不太一样的。他们正常，我不正常。但是我的不正常是因为我有钱。真的，你知道，你说到这个，我想要讲回，就是在四月多的时候，那其实我们那时候大家都没有办法出来，你还记得吗？然后你就在我们的其中一个群组发了一个讯息，然后你就赶快叫我去看你发了什么讯息。我已经忘记了那是什么。那个讯息其实我看了，我觉得哦，我好大的那个触动。当时呢，你说你做了一个选择，要乐捐10,000欧元去种树，还记得吗？哦，那个最后我远远超越那个目标了。对，就是当时你设定这个目标的时候是在2020年的1月，然后4月呢，你跟我说你已经达到了70%。然后你后来就说，嗯，既然我达到70%，那我要更多，所以你就就是请求更大的数额。对的。然后今年我的请求是比去年的再大3倍。OK。是不是有点受不了呢？我们现在这边很多人在担心焦虑的，就是工作可能丢了，或者是生意没了等等这样的一个现象。但是你可以在这样的时候去创造这么多钱来种树。好 ，OK， 就算是10,000块在马币就已经快50,000了。所以其实我觉得今晚我想要分享的一样东西是，就是首先你们一开始你们当然听到你们觉得哇，这个人他就是因为有钱，其实并不是这样的 ，OK， 当然如果你一直觉得我很有钱的话，我也非常的乐意去接收这一个评判，会让我更有钱。我其实是在2019年的时候开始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就是当时我感知到这一个能量，就是如果我把钱就是放在那个叫做Forest for Futures， 就是在 SS Consciousness 里面，就是有另外一个其实跟 SS 也可以说是没有关系的东西，叫做 Actions for Futures。他们会用钱呢，就是看看怎么样可以在地球上去创造一些不同的未来。所以他们的其中一个项目叫做 Forest for Futures， 就是去种树的一个东西，就是让地球有更多的树。然后我在2019年的时候，然后我一看到的时候觉得，哎，这个是我想要做的一样东西，我想要参与，就是能量上的参与，还有当然金钱上的参与。然后很多人一开始一定是觉得就是OK， 你有钱所以你可以做，其实不是的 ，OK， 其实2019年的时候可以说是我的低潮，就2019年的时候，其实我的支出其实比我的收入还高一些，但是我还是坚持的，就是把钱去做这件事情。然后听起来是很疯狂的，然后当然也会觉得是怎么说呢，就有点点的不合理。但是我有一个很清楚的一个知晓，就是 OK， 这个东西如果我做的话会创造更多 OK。 所以一般的人就是会用眼前的有钱或没有钱来决定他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什么，或应该做什么或不应该做什么。但是我当时是我知道这个是我要做的，我提问之后是轻盈的 OK 做。所以我其实是在不够钱的情况下做的 OK。 然后我做了之后，当然我的收入就增加了。所以我在你刚才提起的那件事情是在去年的我忘了几月的时候，我其实是特地的在一个群里面呢是这么说的。我这么说的原因其实是我要刺激那一些人
我要刺激他们的原因，有些时候，可是好像没有人给你反应哎。OK，就是你们其他人不知道的话，那个是一个马来西亚的学员群，然后马来西亚，哎，现在马来西亚是，很要怎么形要怎么形容呢？死气沉沉吧，就这么说吧。OK， 所以我一直在想 ，OK， 我要怎么样可以去刺激一下这些人？然后钱当然是其中一个一样东西，所以我就去试一试，就是哎，好像很炫耀的，哎，今年我的目标是什么？就是很高调的炫富，很高调的炫耀，就是你们没有钱的时候，我拿一万欧元去种树，然后过后我发现，哎，这个目标其实太小了。当我有这个目标的时候，太小了。然后我就设了一个更大的目标，然后我没有完全达到，但很接近了。OK， 所以，然后我其实要说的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你如果知道一个可能性的时候，相信自己去做。OK， 不管你的头脑告诉你这太疯狂，不要这样，这太危险，你要先做一些安全的，就是。一些比较安全的举动吧 ，OK， 不要做那么疯狂的一些事情。所以第一，我没有让我的头脑顺利 ，OK， 我相信我的觉察。然后第二样东西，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更是一个重点，在英语叫做 generosity of spirit， 它是一种慷慨的精神。但是我觉得由我来讲出来的时候会很奇怪，因为你如果自己讲自己慷慨，那个是很奇怪的事情。但是今天我希望你们明白我真正要表达的是什么，就是 这一种的慷慨，它跟钱是没有关系的，它是一种就是你要看到整个世界，看到别人可以变得更好的那一种精神。所以我当时是带着这个，就是你之前有跟我讲，如果你有钱你可以为地球做什么，对，是这样的一回事。然后所以我发现了，当我的收入其实可以让我贡献给整个世界的时候，它对我来说也是一种的动力。就是今天如果你说我的钱赚了之后只是自己享受的话，那个我觉得那个动力不大，可能会没有。但是如果今天我知道我的收入，一部分会就是用来就是贡献给地球的各种项目都好，什么都好。OK， 你看我一提起的时候，我整个人状态是不相同的。OK。所以如果你们每一个人，你们的当然你不需要像我这样就是去做这些事情，每个人有自己你在乎的一些东西。所以如果你能够就是有这一个意愿想要看到整个世界变得更好， OK， 这个是一个重点。因为 Gary 他曾经说过一样东西，钱的目的是帮助人改变实相，这里的人是不只是自己，还包括其他人。OK， 所以你想要用钱来怎么样去改变这个世界？可是在你刚刚有提到，就是2019年是你的低潮期嘛，那你是以什么样的心态去穿越或者是去经历那一段？你们知道什么叫小强吗？打不死的小强。打不死的小强。其实就是一直的在做嘛。其实我没有，我 OK， 就算他是我的低潮的时期都好，我不曾想过放弃。OK， 我最多只会可能我躺在那边就是啊好惨啊，然后 OK 好吧，起来啊，继续做该做的事情还是要做。OK， 我这个答案太简短了吗？没有啊，就是持续去创造就对了。你不是在期待哎那个结果会是怎么样，但是你知道你的目标要是做什么的。OK， 我除了说心态上没有放弃以外，其实我做的东西也是我一直在想各种各样的办法去超越。所以当我一直在提问的时候，在寻找不同的可能性的时候，就发现到了那一个就是种树的那个东西，它对我第一它可以是一个很直接的动力，第二就是能量上的这一个回报吧。就是因为如果你在贡献给地球的未来，地球的未来也会贡献给你，它是双向的。 OK， 所以当我肯开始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就算一开始是很少的钱都好，还是什么都好，但是我已经开始就是在这一个创造过程里面。然后我记得我曾经我找过我的其中一个老师叫做 Shannon， 就是雨林对话创办人。当时我找他做个案，就是我问他 OK， 我怎么样超越这一切。然后当时他
在那个个案中，我忘了我怎么样得到这个觉察，他给我一些提问，就是 OK， 我目前在经历着的这一切，就是所谓的低潮那些问题，各种各样的问题都好，这一切是不是在准备我的未来？嗯哼，然后当时我就这是什么东西？所以就是我透过所谓的低潮里面，当然就是你会学到不同的东西，有不同的一些领悟、一些觉察等等。然后这些得到的东西是让我可以，这些我学到的东西可以让我，对于创造我的未来是更轻松的。所以其实它是过程的一部分。嗯 ，OK， 所以就像今天，如果我用爬山来做例子，就是今天如果你爬山，它不可能一直上上上上上，它一定上，然后它可能会下，然后可能又上 ，OK， 所以有些时候那一个下的过程，就是一开始你会觉得哪里出错了，糟糕，这怎么办？然后最后我发现了，哦，原来这一个下是让我就是知道一些东西，明白一些东西，然后我可以做出一些不同的选择，然后让我以后可以创造的是更轻松的。那你一般我们今晚的主题不是应该是让我很高调的吗？为什么会聊这样的东西？很高调啊。那我们现在为什么会聊到其实因为我在讲说其实在很多时候我一直看到你在做的选择或者是你在成为的那个你是给我很多一些启发，或者是让我会去想还有什么是我可以创造的，然后会去想要更多。像你刚刚提到就是你要去做这个为地球贡献或者是给人们带来改变的这个事情，那很多时候大家都会把财富啊或者是金钱啊是直接连接到我自己的生活啊，如果我自己连吃饭都吃不饱了，那我还去想这个东西吗？当然你还是要先顾好自己，就是你不可能连吃饭都有问题。但是很多时候吃饭 OK， 你要知道地球上有那么多的人吃饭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他都不会为地球做些什么东西。嗯嗯 OK， 所以他和钱没有直接的关系。你觉得我有钱也好，我认识更多比我更有钱的人，但是他什么鬼都没做。OK， 他们。所以他们只是在一个我要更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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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只是为了让我过得更好，我要过得更好，我要巩固我的财富势力，哇哈哈哈 OK， 这个是他们在做这的事情。但是我看到的不是你现在有多少钱，而是你一直在创造的是一直在超越自己的那个部分。所以当然在这个过程中这个才是真正的富裕，这个才是 wealth。Uh-huh. 所以今天如果你说富裕的话，它不是完全是你有多少的钱，而是你成为的这一个能量是否会让你创造更多的，在你的世界里面是不是有这个匮乏感。 okay， 比如说很多人他非常有钱，但是他还是有这个匮乏感的时候，他还是被钱是控制着的。嗯 OK， 所以但是如果你没有这个匮乏感的话，就算你知道你今天没有这个钱也好，但是你知道你能够创造，你能够让它来。我记得就是你知道吗，我想起我今天一直在想我应该聊些什么，你知道吗？然后我今天就想起我们在飞维也纳的那一趟，然后你知道 Ryan 就是坐那个商务舱的，然后我就坐经济舱的。你知道他就在那边拍那个，他有一个特别的厨师为他就是现场煮给他吃，然后还要拍他的食物给我看，我就坐在那边，就然后我说你等我，那个感觉。所以我就那其实那时候的你跟现在的你是很大的差别的，包括你现在所拥有的和你现在所享受的东西。可是当时你跟我讲的就是我们要在一个丰盛的能量来创造。对啊，所以不是在匮乏的能量来创造，即便现在可能让你拿一笔钱去做商务舱是一个有一些挑战的，可是你选择做了这件事，而且坚持了这么多年，坚持了这么多年，就是说我发疯了那么多年，对吗？发疯，你知道发疯了可以改变你的生活，我觉得是一个
常人是没有办法理解的。所以其实我一直都做很多非常疯狂的事情，就是当我想到一些东西的时候，就算一开始我可能会觉得这应该不能，这太难还是什么，但最后我还是会把它做出来。嗯哼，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跟很多人的一个不同点吧，就是我真正的会去选择。选择什么呢？我要什么我就选择什么啊，我不是说空想而已，然后我不是说我想，不是说我说我要，然后我的能量然后我的行为全部是相反的，就是我要的东西 OK， 我怎么样去创造它。嗯哼，那回到我们的这个主题嘛，奢华是一种选择，那其实就是看回你现在的生活跟以前就是很大的不同。就是你他住饭他住酒店呢，不是只是住那个三星，他不住三星的哦，他不住三星的哦，然后人家是住五星级酒店，还要住套房。你看，就像这样的房子，对，就是套房，然后要喝香槟。你今天有喝香槟吗？没有，但我喝了，我刚才喝了两杯酒，才开始。OK，所以其实简单来说就是，如果我用一个最简单的方式来总结的话，就是很多人他们相信这个是不可能的。OK，所以如果你相信不可能的话，你还没有开始之前，你已经放弃了。OK，然后对于我的话，我很多时候是我看到了一些东西之后，然后我就是哇，就是原来是有可能的。OK，我跟你分享两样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我在2019，OK，因为现在是2021，所以那个是2019。我在2019年的时候，就当年当时我是世界到处在走，在上课还是什么，在教课。然后我当然就去了很多的酒店，去了很多很漂亮的地方。然后我去到有一家酒店的时候呢，那个是超五星的酒店，OK，度假村，它不只是酒店，它是度假村，在湖边，超级漂亮的。然后我在那边9个晚上，然后我就认识了酒店里面的员工，就跟他们聊天。然后聊天的时候呢，他们就跟我说："你知道吗？酒店里面有一个人，他是全年住在这里的。"然后我当时一听的时候，就是噔，我一个灯泡亮了，噔啊，有这种事情，我也要。OK，所以你看我的状态就是，OK，这个原来这个是有可能的。以前的时候，我一开始我会觉得这会不会太奇怪了一些，然后对钱啊，方就面是可能，每个人都觉得很奇怪，有家不回，然后住酒店。因为第一我家没有酒店美，第二在家里，如果东西坏了之后你要自己去处理，在酒店的话，如果坏了之后我一通电话过去，Hello，哎，就是可能哎，你这为什么没有热水？哎，为什么冰箱坏了？然后他们就会来弄，所以他只是明天你们这里打扫。对。所以，它其实只不过是我选择的一种，我觉得对我来说很轻松，然后的一种生活方式。然后我又很喜欢酒店，当然这个东西是我自己，我其实也是我的一个，其实它是我的梦想来的。就是我在我大概18岁的时候，OK，18岁的时候我就开始，就是我原本住在槟城，在北海一个小地方，然后那时候我就经常会来吉隆坡。来吉隆坡开始上课学一些东西，然后我就经常的住在酒店，就是住一个周末，然后又回去。然后我每次住酒店的时候，其实我是很开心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到今天其实我也解释不到这个现象。然后，所以我当时就已经可以说隐隐约约的已经种下了这一个种子，就是 OK 啊，如果我可以到处去不同的酒店，那会有多么的棒，多么的好玩。所以，然后。所以那一个就是我们一直在 SS 里面说这个就是请求与接收，所以那个其实可以说是，我的请求这种生活方式的请求的一个开端。OK，但是当然那个太久之前，然后我很多时候我也没有直接去回想到这一件事情，然后所以当然就在前几年的时候，就到处世界各地去住的时候，每一次我进到一些很漂亮的一些地方的时候，其实我整个人的状态是哇，OK，这很滋养我。OK，当然这里我还是跟你们说是，你要去找出什么东西是滋养你的，就是你在什么样的一个状态里，你在哪个空间，它会支持你创造更多。对于我是酒店而已，但是不是代表说对其他人也是这样，不要去模仿我。OK，
然后所以那个是我的可以说是第一次的请求，然后当然用了比较长的时间，就是以前的我当然有比较多的问题，所以用了比较长的时间来让这一个请求可以实现。然后所以在二所零以一是九年的更早吗？是那个是更很早早吗？很早，那个是很我早说。以前就这样。可是我之前没有听你说过这个，我只知道那时候你跟我聊到的是，你讲说，你希望每个月至少可以出国两次，然后结果就是后来马来西亚就是变成你一个变成转站的。我转机的地点，所以没有以前一开始的时候，我只是很喜欢住在酒店，所以它是一个对我来说，非常支持我创造的一种能量。所以那个是你没有听过，原因是因为我其实也好像也没有跟别人说过，因为没有多少人，就是太久之前我也不记得了，所以那个可以说是第一次。然后到了2019年的时候，我在那个非常豪华的地方的时候，听到有人全年住在那一边。他住在那边住到什么程度呢？就是，那个酒店就是换了几任的经理都好，每一任经理来上班要去跟他就是报到，因为就是他是重要的客户嘛。所以当不是时我你就觉这得，也差不多啊，对，我住现的在也酒是店差不天多。天都在这我里。去哪一间酒店，我都认识酒店经理，都变成我的好朋友。所以，所以你看，就是，所以我今天我想要分享一个东西，是一开始，的请求，以前的时候用了比较长的时间来去实现，但是随着现在我们就是比如说经常在运行 bus，做了很多这些清理，越来越肯接收的时候，你的请求是更快、更容易可以去被实现的。所以我在2019年的时候，我当时就是我还不觉得那是有可能，但是我至少看到了一个人做到之后，我觉得原来这是有可能的。OK，宇宙啊宇宙，我要怎么样也可以这样。然后，当然接下来就开始到我做到了，OK。然后还有一样东西我想分享的是，你应该也不知道的。我们在前几天的时候，我们谈这就是要做这个 Zoom 的时候，然后我就开始回想回去2019年的这一件事情，然后过于另外一个新的一个领悟，就是为什么我要先看到别人做到，我才相信那个是有可能的。OK，所以你看，你开始明白我要说什么了。所以我知道。就是前几天之前的我要看到有人做到，不管那东西多么的夸张都好，但是至少我看到的时候觉得，哦，原来这是有可能的。然后我跟你讲完话之后，然后我开始去看这个能量的时候，发现到，哦，OK，为什么我先等我看到例子呢？我不能够直接就，OK，我要我就选吗？我要我就创造吗？所以这个应该可也是是。你刚刚说看到才会去觉得是有可能吗？但是有些人即便看到了，都不一定觉得有可能啊，都会觉得自己不行啊。因为这个，应该说是太少数的人吧。哦，在马来西亚，你现在应该也只遇到一个。所以我遇到另外一个比我更疯狂的人了。没有，其实他没有比我更疯狂。我真正看起来他没有比我更疯狂，他只不过是全年住在酒店里而已。你要说疯狂，他没有，因为OK，就是可能在看的人在收看的人不知道你们我们在讲这是谁，就是我。今年一整年就是住在酒店里面，然后，我在前几个月的时候就遇到了另外一个人，他跟我一样，就是全年住在酒店里面的，然后你如果问我这一个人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呢？他非常的有钱，OK，就是他是我不清楚他是做什么，但是我猜就是透过他跟我讲的东西，他是做这些什么房地产开发的，所以当然你们知道马来西亚的话就是。做房地产有关东西，那个人肯定是非常非常的有钱，OK。但是你看这一个人他有钱呢，是或者是如果我从他开的车子来看来去猜测的话，我会觉得他比我多很多的钱。但是他这一个人给到我的感觉是什么呢？他有钱，但是他没有这一个怎么说呢？富裕的这一个能量，然后他其实也没有。
他还是一个很斤斤计较的一个人。他每天就在算 ，OK， 我付了旅费多少钱 ？OK， 我在酒店 ，OK， 我一个晚上多少钱？然后他每天晚上他要喝酒店的酒，喝两瓶酒店的酒拿回本。然后我就在想，有这个必要吗 ？OK， 所以然后他还是看哪里便宜他就去住哪里，但是我看哪里是我想住的，哪里是滋养我的，我就去住。对，那个选择的部分是不一样的，一个是以匮乏的状态来选择吗？OK， 所以也就是说，你看一个比我有钱可能很多倍的一个人，但是你从他样子你也看不出他有钱。OK， 我不确定那是低调呢，还是那一个是，他就是他的状态，所以他还是被钱控制着。OK， 所以这样说，他可能比我多富有很多倍。OK， 但是他还是被钱控制着的，但是。如果我们说超越实相，所以你看 SS 一直说超越实相这个东西，很多人不明白什么叫超越实相。你如果有钱，你确实活得更轻松，但是如果你被钱控制着的话，那你还是停留在这个实相里。但是如果现在你有钱没钱你都是轻松的话，这个是超越实相。OK， 所以如果很多人，我知道你们一直把焦点就是放在金钱这一方面，就是哦，我要每一次一上课就会提问，我要怎么样有更多的金钱。如果你的请求现在是从请求金钱换成请求轻松，对于金钱方面的轻松 ，OK。所以如果你选择轻松，钱来支持你，让你有更多的轻松。然后，你有钱没钱，你还是在一个轻松喜悦的一个状态里 ，OK。像那些如果是他们有钱，但是他们根本没有选择轻松的那些人的话，他有钱可能他每天在一个状态里，就是我的钱会被随时被人抢走了，会被人偷走还是什么，所以他没有在一个轻松状态里，然后他可能经常就是担心钱会不见，所以他其实还是被钱捆绑着的，他只不过是停留在这个实相里，然后过得更好。当然这一点也没有错，我记得在很多年前的时候，当时我不明白 Gary 问的这一句话， Gary 问就是你如果能够在这个实相里过得就是非常的好，对你来说够吗 ？OK， 你现在会摇头不够，因为可能你明白这一句的提问。我第一次听到这个提问的时候，应该八年前吧，八九年前。然后我可以坦白告诉你，我是不明白的，我就是OK， 然后就这样。但是现在我明白了，就是你如果超越这个实相的话，这些问题就不存在了，问题就消失了。可是他还是要在于我们愿不愿意去超越啊，愿不愿意就是去选择这部分。因为大家还是会觉得，像尤其是现在我有听到一些就是身边一些学员也好或者是朋友一直都会说啊，现在就是面对经济困扰啊，然后在这个实相里面啊，那我如果不去创造钱，那我怎么继续活下去？可是你刚刚在讲的是你那时候基本上都算是入不敷出的，可是你还做了不同的选择，包括你去种树。那要他们，就是我们该可以给些他们什么样的工具，就是我跳脱出这个这样的一种自己的捆绑或者是限制。这几年来其实因为有好多人问过我这样的问题，然后我一直其实我觉得我每一次跟别人分享在这一方面其实都是同样的，我在说的同样的东西，然后我看到很多人是明白的，但是明白归明白，但是他就是不敢选。因为就是我当然也 我明白这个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就是你要去做一个选择，你觉得这个太夸张太离谱，我不觉得这个是我能做到的，就是我怎么用我的头脑来分析来计算去思考 OK。或者尤其是和金钱有关的时候，大家更会用头脑去算去计算，就是哦 OK， 我要做些什么东西，我要工作多少个小时 OK。 如果比如说如果我买比特币升了，然后我就会赚很多钱的，就会开始用头脑去分析很多的东西，然后头脑分析不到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你做不到 OK。 所以头脑 OK， 你看这个问题你懂得很简单，但是其实就是几乎所有人来到和金钱有关的事情的时候都停留在很理性的
这个运作层面，就是我的头脑要能够明白怎么样做得到，我才会肯做这一个选择。所以但是真相是你选择了之后，然后宇宙支持你。OK， 所以你先选择，然后宇宙支持你。但是现在是你头脑计算不出这个可能性，然后你就不做这一个选择。你明白，我敢敢的做这个选择就可以，但是永远就是不会做。不会啊，因为你可能已经设定了，我做了这个选择，我现在没有钱，然后我做了这个选择，像 Ryan 这样每天去住饭店还是住酒店，那我就可能会给自己制造更多的债务，那他们可能就会先进入一个这样的状态，他不会想说我现在这样子做了，然后我其实会有钱进来，那我要怎么样让钱进来？Okay， 如果你问我这一点，我会不会评判我自己的话，现在我不会，现在是完全不会。以前一开始的时候，我还会评判自己一点点。我记得有一件这样的事情，就是在我还会，虽然我很享受，然后我创造也创造的挺好，然后我还是觉得，就是有这个必要吗？我有必要花这么多的钱吗？明明有家可以回，干嘛我要住在酒店？但其实这些都不是我的观点，是别人投射给我的。Okay， 然后，但是我一直也会就是一点点的认同了这些别人对我的这些投射，其实是别人自己做不到的东西。嗯、然后，我在应该是去年年头的时候，我在另外一个课程上面的时候，就听到了有一位学员，他其实也是 SS 导师，我忘了是谁，他就问那个在教课的老师，他就说，比如说每一次，比如说我住进去，就是他在他家附近，他同一个城市，他去找一个地方，我们叫做 staycation， 就是你会去明明有家，但是你就是不回家，你要去住在酒店里去享受两个晚上周末，然后你回家、就是、然后他就说，他发现了每一次他在这个酒店的时候，他的创造力是更大的。OK， 然后所以当时，然后那个老师回答这个提问的人就是说 ，OK， 你是不是其实你选？你其实是有在跟随你的觉察，你选了一个滋养你的空间，支持你创造的空间。然后当我听到这一点时，我就是在我世界里面就是噔啊 ，OK， 明白了我在做的是什么。所以其实是我在找一个支持我创造的空间。嗯 ，OK， 所以他每个人你要问自己你喜欢的是什么？有些人可能是大自然 ，OK， 不是每个人都在酒店里面 ，OK。所以所以如果你今天要你可以拿走一样东西你可以去用的话，可能你要问什么样的空间支持我创造。 OK， 当然它可以是家里自己家里也好，或者是如果你搬家也好，那你可能可以搬去哪个地区哪个区域的能量可能是更支持你创造的。 OK， 所以所以我在做这个事情，从表面上看起来是没有人会明白的，但其实是我接收到的那个能量是让我可以更轻松的 去创造。 OK， 能量上的轻松还有真正生活物质上的轻松。 OK， 所以这个是我选择轻松，当然还可以持续的更选择有更多的轻松。 OK， 所以很多人没有真正的明白什么是轻松，很多人只是认为轻松是一个概念，也不一定吧。有时候可能就是有一些观点，像我们从小到大都会被教导或者是被教育，就是没有辛苦，没有就是怎么说，就是你没有经历什么东西的话，你哪可能会有好的果子吃，就是你必须要经历一些东西，一些比较困难啊或者是挑战啊。 Okay， 所以大家就可能会那个就是这一个实相。对 OK， 所以你看 SS 你在讲这个东西，虽然如果你今天是刚接触 SS， 很多时候你对于超越这个实相这个词 Beyond this reality， 你听起来觉得就是好像很好玩的一样东西，觉得哇好像很棒，然后其实你真正问你自己你明白吗？其实很多人是不明白的。 OK， 你就算可以很有逻辑的
很有理性的，可以很理性的去把它解释出来，什么是超越时间也好，但是头脑层面的明白跟你真正是能量上的明白，去和这一个能量是合成一体的，那个是另外一回事。OK， 所以你在这个实相里，你被教会被灌输的每一样东西，都是为了让你继续的停留在这个实相里。OK， 所以所有来自这个实相的观点告诉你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什么是好，什么是坏，你应该怎么做。比如说省钱就是对的。OK， 这些东西全部都是为了让你继续的更停留在这个实相里。每一次别人给你的评判，你会退缩，你又是回到这个实相里。每一次别人给你的评判，如果你能够接收，不是说接受 ，OK， 接收的话，你是超越这个实相的。所以 SS 从一开始就是跟你说超越这个实相，然后其实很多时候，很多人没有真正的明白。我当然我以前也不明白，以前也只是空喊口号，超越这个实相，超越这个实相，我们超越这个实相。然后，我记得 Dan 他在。应该是2018年吧，2018年的时候，他那个时候他有一阵子的时候，他说了蛮多的超越这个实相，然后他当时他有说，在 SS 里那么多年，这个东西终于是时候了，就是终于更多的人可以去接收去明白了。OK， 所以然后我应该也差不多是那一个时候开始，然后。更明白吧，我也不能说我完全明白，但是我更明白。OK， 所以如果你真正的看你在做这的每一个选择，你去看这些选择，是让你停留在这个实相的呢，还是这些选择是会让你更超越这个实相的？那所有在线上的朋友，你们有没有一些问题？要问问我们的 Ryan 的，其实我看得到他们的提问的，就是我的电脑现在是开着这个飞书直播，所以就是我看得到我自己。其实好像也没有什么提问吧，没有，大家都没有在没有问问题，我们好像就是在讲故事啊，就是讲你怎么创造，讲你怎么选择，其实。很多时候，刚刚你一直在讲能量，像我们跟新的朋友在谈到能量这个部分的时候，可能对他们来说有点抽象，甚至你跟他分享轻跟沉重的这个工具，他也会觉得我觉察不到。那最基本的东西，我想从开始那可以，他们可以做些什么？不过2021年要不一样的东西。我觉得真的就是不放弃。你如果说你做不到，然后你就停在那边，就觉得哦这个不适合我，然后你就不再去用它的话，那你永远没有机会去体验到什么是轻盈和沉重。OK， 你们很多人有上过我的课程的，就可能听过我分享。我在一开始的时候，我是完全感知不到轻盈和沉重的。OK， 不只是说以前的我有很多各种各样的问题等等，我 SS 之前，我至少都有10年吧，是就是我当时的工作是这一个电脑程序编写员 ，OK， 就做这些网站的。然后，所以我是一个超级理性、超级有逻辑的一个人。对我来说，什么东西都是头脑，头脑要明白 ，OK。所以就是非黑即白，一和零，就是头脑的世界里就是一和零，一和零，一和零，有或没有。OK， 不要跟我说什么感知轻盈还是沉重这个东西。OK， 所以，我记得我一开始去上 SS 课程的时候，我完全不知道这个轻盈和沉重是什么。然后我看到班上每一位其他的学员，他们那些人可能他们已经之前学过了很多这些其他的东西，所以他们对能量比较有感知吧。我觉得 OK， 我应该说有一些是比较有感知。有一些可能是比较那怎么说呢，在证明他们有感知到东西。你明白我在说什么，什么叫证明他有感知到东西吗？OK， 所以比如说如果老师念一个除障，然后那个人就哇
OK， 这个叫证明他有感知到东西，他特别大的反应那一种。然后我当时我很清楚知道我坐在班上，然后每一次老师就是在做一些除障各种各样的这些东西的时候，然后我旁边的几个人呢就是在那边就是哇，然后我就看着他们。你会觉得自己是错误的？我但是我没有放弃 OK， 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会有这样的心态 OK， 所以当时我这个东西我知道我感知不到这个能量，然后但是我会开始去用我学过的任何东西，就包括 SS 之前我学到的东西，我用那些东西来去提升我的觉察。嗯 ，OK， 比如说我很简单的一个就是我可以我就说所有不能够让我可以轻松轻易的准确的去感知到能量的所有这一切 OK， 然后摧毁不再创造 Power and Pod OK， 我就一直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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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我相信应该会这样做的人很少吧，很多人就是老师我分不出轻和沉重，或者跟他静悄悄就是这个东西骗人的，这东西不适合我 OK， 他们就没有在前进了。但是我感知不到这个能量的时候，我会用工具，就是 OK 啊，所以不允许我可以轻松的感知到这个能量的，准确的感知到能量的，放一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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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过后，委忘了多久之后，可能是几个星期之后吧，我开始可以感知到这个能量了。然后我一开始感知到的时候，就是哎，有了，有了，有了，哦，原来他们说这个轻和沉重是这样的一回事。就那种兴奋，然后就是开始你怎么说呢，开始进入这一个就是跳脱出思考只是一直想想想的这一个领域，进入了可以去感知能量这个全新的一个领域。嗯 OK， 然后但是当然一开始的时候有了这个感觉，有了这个对能量的感知之后呢，头脑就开始就是又开始就会有很多声音，如果你错怎么办呢，你是不是想太多了，你怎么可能会做得到呢 OK， 然后所以我就在这样的一个阶段里，从感知不到变成开始有，然后怀疑自己，然后继续的用工具去超越当然过程现在我只是给你简短的故事，其实过程中我做了很多东西 OK， 比如说我一开始的时候我的轻盈的程度是颠倒的，完全颠倒了，我有经验过好痛苦哦。然后所以但是你看这些东西全部没有一样让我放弃，然后最后我终于就是OK， 有了这个觉察可以有觉察，然后承认我的觉察，然后可以跟随，会肯相信我自己去跟随我的觉察，然后我就发现到我已经超越了我所有当时跟我一起上课的人，当时那些我觉得他们很厉害的人他们今天去了哪里我不知道，然后有些我最后还有接触的，我知道他们生活没有太大的改变，就是有些改变然后还是很多时候还是很卡的。但是你说你还是会去坚持，即便你可能感知不到，或者是即便你就是跟其他人不一样，那这个时间维持多久，然后是什么让你持续的去坚持？我觉得就是太疯狂同时太笨。我其实没有很好的答案，为什么我会这样？OK， 我是很直接的告诉你，我没有答案。很多时候，很多人就是你做到一些东西之后，你成功之后，然后你被人家问的时候，其实你已经是去编出一些听起来就是可能很激励人心的一些答案去告诉别人。OK， 我会告诉你，好像有很多这样的答案。就是今天某某人成功之后，你去问他你是怎么样成功，他一定给你很多的理论。Okay， 我没有这些理论， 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会这样。我觉得我一直以来，但我如果我说我一直以来都是这样的话又不完全正确，因为我也放弃了很多东西，所以可能我真的知道这个是我的选择，所以其他那些东西我知道我可以放弃，那些不是真正我要选择的东西。然后我遇到 SS 之后，就算我不明白它是什么东西，但是在我不明白也做不到的时候，也没有感知到能量的时候，我还可以坚持。然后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可能真的就是
那个我知晓吧，就是我知晓这个是我要的东西，只是我没有去承认。OK， 所以这样听起来是觉得没有，是觉得很无聊，对不对？我觉得那些新朋友不懂可以理解我们所谓一直在讲的这些东西，对他来讲会不会太抽象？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做这件事情，但是我会坚持去做。但所以其实就是我真的是知道一些东西，我真的就你本来就知道，对，就是说我本来就知道，本来就是会选择这个东西。就算我的头脑不知道，原来我知道，哎，我可以绕口令。一讲就学了，大家头脑已经开始打结。就是 OK， 有什么东西是你其实知道的，然后你在跟随着你的知晓，但是你的头脑不知道你知道，然后其实你一直都知道，你也没有放弃过你的知晓。OK， 大概就是这样。OK， 所以然后就这样不知不觉的就做，就来到了今天。Okay， 然后所以就像我说的，超越实相这个东西，我应该也是2018年之后才比较明白的东西。然后很多东西我也不是完全的明白的，很多东西是可能我第一次听到可能是9年前10年前，然后经过了10年之后才终于哦我明白了这是什么东西。 OK， 所以在你提升你的意识，在变得更有意识更有觉察这条道路上，它没有一个终点，然后也没有捷径。也没有捷径。有捷径，你多运行吧，其实就是捷径了。对，我说那个真的是一个捷径。可是有些人连运行也懒啊。所以如果那些连运行也懒的话，OK， 就这样吧，我已经回答了。我们来看一下问题好了。你看，那个 Karen 问如何克服不可能的声音。那先我自己看一下，在哪里？我放在那个荧幕上啦。OK， 你竟然可以把它放出来，那是怎么做的 ？OK， 如何克服不可能的声音？叫他闭嘴。我今天已经很少有这样的声音，就变成只是看我有没有想去做这件事情。但是如果你说以前的我会不会有这些不可能不可能，我现在都很难回想起，因为就是你已经超越了之后，很多时候你是根本想不起这个东西。但是我当然同时知道肯定是会有的，用工具去把它清除掉就可以了。我记得我在我好几次不同的这些公益课上面，我都会分享的这一句就是，你和你的身体可以成为什么能量空间意识选择奇迹魔法奥秘的可能性。OK， 我再改一改吧。你和你的身体可以成为什么超越这个实相的能量空间意识选择奇迹魔法奥秘的可能性，可以让你真正的疯狂至你再也不会认同和相信任何的不可能的声音。Okay。 好多能量。唇语比天小的人那么多，被你把它通通摧毁，永远不再重到吗？Right, wrong, good and bad, pop and pop, all night shows, boys. 我们可以等到了53分钟，然后才有第一个清理程序。哎耶，太厉害了！很多时候你们上过其他课，你就知道我可以从一开始跟你pop and pop 到 pop 到最后，我可以连续讲50分钟，没有用出上去，是一个战绩。所以你和你的身体可以成为什么？超越这个，完全超越这个实相的能量空间意识选择奇迹魔法奥秘的可能性，可以让你真正的疯狂至你再也不会相信和认同任何的不可能的声音。所以不允许的这一切纯以比天小的人那么多，被你会把它通通摧毁，永远不再创造吗？ Right, wrong, good and bad, pop and pop, all nine shots, boys and beyonds. Okay. 我们再看下一个，是他问怎么样一直坚持做下去不放弃的动力，就是不放弃咯。
OK，来，我来做，你和你的群体可以成为什么超越这个时间的能量空间意识选择奇迹魔法奥秘的可能性，可以让你真正的疯狂，以至于你再也不会放弃。我觉得我今晚就可以用这一句回答所有的问题。OK，我这样吧，我给你一个比较真实一点的。OK，你和你的身体可以成为什么能量空间意识选择奇迹魔法奥秘的可能性是超越这个实相的，会让你真正的疯狂，疯狂至你再也不会放弃你自己。所以不允许的这一切，存疑比天晓得的那么多，被你把它通通摧毁，永远不再创造吗？Right, wrong, good and bad, pop and pot, all nine shots, boys and beyonds. 哦，哇哦！哦，好多能量。OK，有没有第三个问题？有人问你怎么突破卡点的，你自哎，己的卡点。来，有没有，我觉得前面的两个已经都可以回答，都已经解释了，没有别的，没有什么特别的，新的除障是我需要做的。OK，用回刚才那两个，不然那就变成为了做而做。哦，好，我们再看一个，就是有人问，就是怎么开始选择的，然后怎么开始改变的，怎么样知道自己在那个路上，然后还有已经穿越了，怎么坚持下去，在还没有感知到的，就是还没有感知到之前，怎么坚持下去？OK，我会给你的问题是，真相你已经开始了吗？相信你自己，第一个跳出来的答案是什么？真相你已经开始了吗？很多东西你已经开始了，但是你可能没有去承认，然后你也不知道。就像今天，如果我用回播种的这个概念，你把一颗种子埋在泥土里，它就已经开始了，那个就已经是开始了，但是你要等一些时机，你才会看到，就是它长成一棵小植物，然后就是越长越大。但是很多时候，很多人就是为什么没有开始？为什么我还不能开始？为什么我还不能开始？你已经开始，但是你没有去承认、去发现，又或者他对那个结果有一些期待吧？对结果肯定有期待，但是更多的是对自己的评判。OK，你对自己的评判就是觉得，你看为什么别人能我不能？OK，所以这个是一种的对自己的评判，所以如果你不需要有任何的，就是你不需要有任何的证据来向你自己证明，你只是需要知道，就是今天如果问你真相，你是否已经开始？你得到的是 yes，是清明的，只是 yes 就是 yes。OK，不是说我必须看到些什么东西，我必须做了些什么东西，我必须有人告诉我已经做对了，那个才叫做我已经开始了。如果这些外在的这些你都不需要，你是真正相信自己。OK，有开始就是有开始，但是你要知道，你要给一些时间。所以你种一棵小植物，你要给它时间长大。今天如果你有一个新的请求，或者不要说请求那么抽象的东西吧，你网上网购，你要等它送到来你的家里，也要等一些时间啊。OK，但是你不能说为什么还没有，为什么还没有？它需要一些的时间。OK，所以今天如果你一直说还没有，为什么就是还没有的话，就是你下了订单之后，然后你又把它取消掉了。OK，所以当然你越肯接收的话，它可以来得越快。但这个东西就真的是没有捷径了。我们在做这的一切，从你一开始学 bus 开始。就已经是在这条道路上了。你的接收当然可以持续的在提升，然后事情就可以就是你要的东西，它可以更快的出现。OK。我就想说嘛，现在我们是开始新的一年，那很多时候啊，我们在去参加什么活动或者是一些课程，他就会跟你说要做一个梦想版，因为你要开始去设计你要实现的东西。那你有没有在做这个东西？或者是其实在我们现在所有的工具里面，我们要怎么样去运用？我们还需要这个东西吗？你可以有目标，但是所谓的梦想版那一个做法，
你们如果有做过对你行得通的话，那你请继续。如果你做了之后对你没有效的话，那你要看，可能那个东西是不适合你的。OK， 真正你要一些东西会出现的话，不是说你要那个目标多么的，就是目标的那个画面要多么的清楚，或者多么的去感受它好像很逼真，而是你要知道你要的是什么东西，你要清楚知道这一个能量 ，OK， 然后请求它出现。所以你看我全程我不是跟你说我要做什么东西让它出现，当然我会做一些东西，但是如果你只是忙着去做的时候，这个忙着拼命的忙着在做，很多时候是一种不接受。嗯 ，OK， 就是你可能是瞎忙，就是一直在忙，然后你没有真正的去接收，所以 ，OK， 你在忙，你很忙碌的在去做的时候，它是一种的，你用你的头脑来去计算，你要怎么样去达到这个目标，你要怎么样到达这个目的地，所以你就会一直去拼命的做，它其实在一种的可以说是一种焦虑的状态。嗯 ，OK， 就是你拼命的在做的时候，它是一种焦虑的状态。然后今天如果你能够放松下来的时候，你允许你接收可能性，然后你看到可能性出现的是什么，然后你去采取行动，去做选择，然后看看你需要做些什么东西。OK， 你看这一种的创造方式是轻松的，是有在接收的，是跟整个宇宙在配合的，而不是只是卡在自己头脑里面，我一定要做这个，我一定要做这个，我一定要这样，然后你每天就在一个很焦虑的一个状态里面。 OK， 所以其实很多人不明白，就是这个 relax， 就是今天早上我忘了几点，应该是4点吧，就是 Brandon 有那一个叫做relax and receive， 就是放松，不是放松和接收的那个他的一个免费的课程，就是你们可以去听那个东西。我刚才就是我才听了前面一小段，他也是在说的这一件事情。很多人以为放松就是什么都不做，嗯 ，OK， 所以但是如果要你什么都不做的话，那个是很难的事情。今天如果你真的什么都不做，躺在家里就是每天就是看电视，躺在沙发，你三天之后可能不用三天你就已经觉得我受不了了。 OK， 所以要你什么都不做，你是做不到的。 OK， 所以放松不代表你什么都不做，真正的放松是这一种的和整个宇宙共创的这一个状态。所以不能够放松的人，你拼命在做也好，它其实是一种你自己都不知道你有的这一种焦虑。嗯 ，OK， 所以相信自己。所以今天如果我稍微总结几个东西的话，就是你要第一够疯狂，OK， 然后你要相信自己，然后你知道你应该选择的东西去选择 ，OK， 然后要有一点点的耐心，坚持，对 ，OK， 然后再允许自己是可以放松的去接受可能性的。好，就是刚刚我们在谈到坚持的这个部分啊，其实是跟我们所谓的承诺那个 commitment 也相关吧？对啊，你肯定要有承诺，这里的承诺是对自己的承诺，就是你你看，我们如果说外在的东西，你会去承诺的东西，都是你看中的东西。OK， 你对某个人会有承诺的话，你很在乎那一个人。OK， 这些都不是问题，但是少的是什么呢？少的是对自己的承诺。所以很多时候是很多人问我怎么样对自己更有这个承诺等等等等，但是问题根本不在于承诺，而是你从一开始都没有看，你没有重视你自己。嗯 ，OK， 所以今天如果你一直心里隐藏着的一些观点，就是我是一个没有价值的，为什么我在这个世界上活着？我不知道我要干嘛。哎，我的人生，哎 ，OK， 所以你不可能对自己会有这个承诺的。但是如果你知道你是一份礼物 ，OK， 然后你就知道 ，OK， 哇，原来我可以对这个世界成为什么样的贡献等等，那你开始会对自己有这个承诺，你想要创造的东西，你会真正的去做去实现，
你不会说哦，我感知不到轻盈和沉重，哦，这个太难，你就放弃了。你会开始疑问，就算是很难也好，我怎么样可以让它变成是轻松的？我这里需要些什么资源？我可以联络谁？谁可以帮得到我？或者我还可以有些什么不同的做法？你会变通。OK， 所以你有承诺之后，你会进入这个提问状态里去连接不同的资源，去找可能性。你没有这个承诺的时候，你不会有这些提问，你就直接就是有一个结论，我不行，我不能，这太难，我不可以，我不够好，我永远都不能。好，那最后呢，我觉得我们可以一直聊一直聊。但是呢，我想不要耽误你太多时间，我们可能可以再约下一次再聊起。聊聊其他的东西。我要打广告，我要打广告，我要打广告。想要听我聊更多的，我有基础课，我忘了几号。下个星期吗？还是这个周末吗？我忘了，我看一下。下一个周末，在这个15号开始。我有基础课，线上基础课就在哪里？我打广告。okay. 那4天基础课。如果有兴趣要找拉瑞老师上课，店主办方帮你打了15号到18号，哦，就是可以找 Karen。对了，可以。哦，就是那个打日期的朋友哈。对。你们如果对，想要上拉瑞老师的基础课呢，可以找 Karen。好，那可以找在台湾的可以找 Vita， 当然你直接找到我的话，当然也是可以。然后我还是叫你联络他们。那你还有什么东西想要补充的吗？还有别的提问吗？这边有人说，请问自己做 bus 和交换作用相同吗？不会一样，因为其实每一个人帮你做 bus 效果都不相同，所以如果有另外一个人帮你运行 bus 的时候，你在接收另外一个人的能量，然后再加上你自己的能量。但是今天如果是你自己帮自己运行的话，就还是你自己的能量而已。所以今天如果你能够让不同的人帮你运行 bus 的话，就是你多一个能量贡献给你，然后这里就不是说一加一等于二，就是他的能量加你的能量才他创造的是更多更大的。 OK， 当然如果说像我们在马来西亚的，我们可能明天我们的政府就要宣布就是要封锁了，那我们不能见面的时候当然就自己运行，那还是不错的。比如说去年的我们封锁的3个月，那3个月怎么度过的？就是自己运行。对啊okay, 如果那3个月没有自己运行的话，可能我已经不会活到今天。当然没有那么夸张。OK， 所以呢还有些什么东西？应该就这样吧。今天就这样吧，谢谢你。谢谢你来跟我们分享。谢谢你的邀请。OK。所以如果你还是想要有个参考点，就是你看到别人做到之后你才会做到的话，那我可以成为你的参考点。 OK， 就是如果你真的还是那个参考点的话，但是像我今天提到的，我刚刚就是前几天有了这个更大的一个超越，一个突破，就是哦，原来我不需要先看到别人做到我才可以也跟着做这个选择。但是如果你还没到那个阶段，那你就用我做参考点也好吧。你在讲这个时候，就是我最近刚看那个 Blessed Possibility 他讲的那个 Phenomenon 的那个东西，就是你成为这个能量的时候，你基本上在创造是从来都没有发生过的东西。对， Phenomenon 这个东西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能量。英语没有，他们其实没有这一个字，就是最接近的字，最接近的字是 phenomenal 是非凡吧，对吗？对，非凡。可是他的能量已经超越非凡了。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以前有一个人问过 Gary 什么是 phenomenons， 然后他好像回答就是 the act, the choice and the willingness to be phenomenal。Okay, the act 是你的行动， the choice 你的选择，你的 willingness 你的意愿。 okay, 所以你是否 从意愿到你的选择到你的行动是支持你成为这个更非凡的。 okay, 所以、yeah.
今天我不知道大家有收获吗？其实分享这一些一定是没有，一定是没有收获。分享这些是，其实我很多时候都是透过跟Ryan聊天，然后看到一些哦，原来是可以这样的，就像你刚刚讲的哦，原来可以这样的那种感觉。所以我就想说，哎，我觉得应该把它就是介绍给大家认识哈，尤其是可能是我一些身边的朋友不认识的，然后透过我这个平台，我也让大家就是认识你一下，顺便把自己推广出去。OK， 所以你看，如果最后我给你们一句话的话，我觉得就是，如果你不是等别人来启发你的那一个人，而是你可以启发别人的那一个人的话，那会怎么样？OK， 因为其实每一次你做一样东西的时候，不是你一个人做到，很多可能你根本不认识的人，他在背后可能在网上看到你，觉得哦，原来这是有可能的。OK， 你其实没有直接去影响他，你也不认识他，你也可能不会见到他，他也不会跟你有任何的联系。但是因为你自己在做了一件事情，让更多的人知道是有可能的。OK， 那会怎么样？我觉得我们好像是这样认识的，差不多就是这样吧。好了，谢谢你今天上来跟我们玩，然后大家如果还有什么问题啊，我们可以就是你留言吧，我们有机会的话可能再请Ryan上来跟我们玩，或者是我上来跟大家玩可以吗？我好奇问一下，刚才那位钱先生去了哪里？我比较羡慕那个满桌都是钱的。他跑掉了啦。他去数钱了，不是？对，他去数钱了，就每天看他数钱，我受不了。OK， 所以今天就到这里了，谢谢你们每一个人啊，记得去、okay. 去启发，去影响更多的人。拜拜，拜拜，一个虚拟的拥抱，远程拥抱。